Supreme Master Qinghai's lectures are not a complete meditation instruction. Please do not try alone. For free of charge guidance, please visit godsdirectcontact.org or contact any of our centers near you. Today's episode will be presented in Chinese with subtitles in Arabic. Alexis, also known as Vietnamese, Bulgarian, Chinese, Czech, English, French, German, Hindi, Hungarian, Indonesian, Italian, Japanese, Korean, Malay, Mongolian, Persian, Polish, Portuguese, Punjabi, Romanian, Russian, Slovenian, Spanish, and Thai. Alegres saludos, televidentes, amantes de la paz. Mi nombre es Antonella, desde Santiago, en el intrigante Chile. Chile, en palabras del ganador del Premio Nobel chileno, Pablo Neruda, fue inventado por un poeta. Este hermoso país se encuentra a lo largo de la costa occidental de América del Sur, muy parecido a una cinta estrecha en apariencia. Se extiende entre el océano más profundo, el Pacífico, y la cadena montañosa más extensa, los majestuosos Andes. Su impresionante paisaje contrastante y su profundo patrimonio cultural han convertido a esta tierra en un destino único para visitantes de todo el mundo. Estamos honrados de brevemente introducir nuestro interesante país a ustedes. El pueblo chileno ora al cielo para que sus maravillosas visiones y sueños se hagan realidad. Durante más de 3 décadas, la Maestra Suprema Qinghai ha iluminado nuestro mundo con sus enseñanzas divinas. Una maestra totalmente iluminada imparte el método Kuan Yin de meditación a aquellos que desean descubrir inmediatamente la naturaleza de Dios interna y alcanzar en una vida la liberación eterna del ciclo de la transmigración. El método Kuan Yin ha sido practicado por todos los maestros iluminados, tales como Buda, Jesucristo, el profeta Mahoma, la paz sea con él y Guru Nanak. Ella enfatiza que si siempre recordamos a Dios, ofrecemos servicios interesados a otros y seguimos las leyes del universo, alcanzaremos nuestro potencial más elevado como humanos y comprenderemos verdaderamente nuestro propósito en la Tierra. La Maestra Suprema Qinghai es un extraordinario ejemplo viviente de compasión, enviando frecuentemente asistencia material y financiera, además de amor a los refugiados, los desamparados, las víctimas de desastres naturales y a otros que necesitan ayuda. En el 2006 recibió el premio Guzi de la Paz, considerado el Premio Nobel de la Paz de Oriente, y ha sido honrado a través de los años con otros numerosos premios y galardones por sus excepcionales obras filantrópicas y humanitarias. Una verdadera voz para nuestros preciosos amigos animales. Ella promueve la pacífica y amorosa dieta a base de plantas y prevé con el despertar de la humanidad hacia lo sagrado de todas las vidas, un tranquilo y glorioso mundo, completamente vegano, donde los animales y las personas viven en dichosa armonía. Sus iniciativas para difundir la tendencia vegana son diversas y han incluido la distribución de volante de vida alternativa
la cadena internacional de restaurantes veganos Loving Hut, Supreme Master Television, además de hablar regularmente con influyentes líderes de gobierno y medios de comunicación y participar en conferencias televisadas sobre el cambio climático, tanto si somos conscientes de ello como si no. Sus esfuerzos han tenido una enorme influencia sobre la conciencia mundial del estilo de vida amigable con los animales y de cómo esta benévola forma de ser puede traer paz duradera entre las naciones a la vez que salvamos nuestro planeta del cambio climático. A lo largo de los años, la maestra suprema Ching Hai ha viajado por todo el mundo, desde las Américas hasta África, desde Europa hasta Oceanía, y ha ofrecido cientos de discursos al público y a sus discípulos sobre una variedad de temas espirituales. Hoy somos bendecidos con la presentación de una de estas reveladoras conferencias titulada El secreto de las pirámides, parte 1 de 2, en Entre la maestra y los discípulos, dada en chino el 4 de junio de 1995, Sihu, Taiwán, también conocido como Formosa. How are you? Whew. You become hitting Buddha. You okay? Not that. Too hard for you, huh? For Canadian. It's all right? Well, it's better than Indian, you know? I endure much hotter heat. In heaven, we don't have, huh? We don't have weather, huh? OK 了，我现在要开始要尽本分了。要讲几句话。因为每个礼拜天如果在家的话，要负责任。不晓得从什么时候有这个责任，而且每个礼拜天好像见人什么东西，不下来讲就不行。 今天带你们去埃及，去看那个金字塔。有没有人看过？没有啊，可惜，我也没有。那我们现在一起去了，像一个庙一样，知道吗？ 它就四面都是像四面都是三角形的，用很大的，我听说了，有时候我们可以用那个灵魂跑到那边看嘛，神的机票啊，有没有人试看看这样子去啊？有哈，不过我们去更远啦，去金字塔算什么？那个名字是叫金字塔，不过。 它事实上是用石头做的呢。那我们如果去那个阿弥陀佛的世界，或是什么药师佛世界，或是天国啊，我们就看到真正的金字塔，是不是？那边更漂亮，净亮亮的，真的是黄金。而且黄金那边就不像这边一样那么硬，又呢不够亮。我们这边黄金和金刚是最亮的，不过在这种比较 高级的境界，黄金和金刚更亮，会发光。
好，我们现在去埃及玩了，不要去天堂，太远了一点，埃及那么热。我为什么要带你们去埃及呢？因为那边更热。这样子的话呢，你们就在这边就不抱怨了啦，啊，就等一下回来就说，呼，还好，苗栗真的是好，好棒，还有书，还有什么风吹一点点，在那个埃及那边，那些书有没有啊？知道吗？在那个金字塔旁边好像都没书，树更热，哦，嗯。好了，我们现在继续看看啊，你们现在用智慧眼呐，那个往那边看呐，那个在那个沙漠里面哈，四周都是沙漠和石头，嗯，然后在那个沙漠中间这样子，他们盖几个金字塔，不晓得为什么叫金字啊，一点点金都没有，都是石头的，不过这个真的黄金也买不到啊。因为他们盖那种方式哈，哇，我们现在这个摩登的时代还会摇头了。这金字塔是盖在沙漠中间的，然后四周有很多那个国王啊、王妃啊、那王子那些坟墓，嗯，所以晚上的话，那边气氛一定会很恐怖。不过有一些人呐，啊，喜欢在那边晚上来那边探险，为什么呢？一晚上那边啊，本来白天已经很少人了，没有什么，啊，当然是有那个观光客了，不过他们亮一亮就走了，很少人跑到森林里面探险的，还有晚上的话几乎没人啊，当然会有一些那个什么护法在外面了啊，晚上没有人能够进来，他们锁门了，天黑了就锁门，观光客也不能进去。不过有几个人他喜欢进去晚上这样子，要进去里面晚上的话，假如说你们要进去晚上的话啊，就要去申请很特殊的情况就给你们进去啊，里面呢有一个人他进去了，他晚上要在那边去看看了，嗯，还要看看为什么人家盖那么那个空空的一个那么伟大的一个建筑的，然后什么都没用的，本来人家认为盖那种东西哈，为了要为了是，他们认为以前是那个是埃及那些国王的坟墓啊，啊，后来找不到任何那个棺材或是什么任何那种嗯母仪啊在里面呢，啊，全部都是空的，那里面只有一个箱子，像这样像棺材一样石头的，然后也空的，上面也没盖什么东西。上面还有一个空的房子，啊，空到屋顶上去这样子。他们盖那个空空空的，就是这样子为了要承受那个压力啦。啊，如果全部上面都是石头的话呢，你们能不能想象那个很大哦，很大的一个金字塔，非常大。然后前面如果上面啊，如果都是石头的话，不一定撑不住那么久了啊。因为他们盖得很厉害，所以到现在他还站在那里，好多。时代已经死掉了，好多，文明啊，还有不文明的朝代，就来来去去了。金字塔还在那边，因为他们盖那个方法非常非常超越。能够盖这种东西的话，一定是很有智慧的一个人民啊。嗯，所以前到目前呢，很多科学家还有考古家，他们有发现得到我们以前呢，我们那个我们祖宗啊是非常非常文明的，非常聪明的，也许那个从外星来的科学家，嗯，而不是金字塔而已，很多很多别的啊，那个东西啊，从古代被埋起来，然后现在被发现得到，证明我们以前那个祖宗啊是非常非常超越的聪明。不晓得为什么生出来我们这种小孩一点聪明都没有，然后天天要啊，近几天要来苗栗要买一点智慧回去啊，这边又免费送了，嗯，买回去是可以了，用不着没用，嗯，要想办法用，嗯，那个用那个智慧的那个说明书，
说明书我有给你们了啊 ，OK， 有一些了，谁要的话就给了，不要就不给了。不过像以前古代那个要那个智慧的说明书是很困难的，不是那么简单来写一个名字，然后就马上就去拿，好像衣服已经做好了，马上就去了，就试看看，然后带回家。像那个金字塔那个哈，盖起来不是为了坟墓的，后来他们也发现了，倒不是了。他们呢，我认为他们以前盖那个是要修行的，因为古代的时候，刚刚我跟你们说，以前要拿那个智慧的说明书哈，是很困难的。这个其中一个原因，为什么他们盖那个金字塔？以前呢，要修行也很困难呐、啊，怕人家发现得到，是不是？在沙漠里面呢、啊，要共修啊，你坐哪里？听懂吗？即使有护法在方便的话，大家也都看得透。在这边还好有书啊，哎呀，就好一点了、啊。在沙漠都到处都空空的，那你坐在那边呢？白天的话会烤焦啊，晚上的话会冰死了。这个是沙漠的气候，白天非常热，然后晚上非常冷，很极端。嗯，所以他们才盖那个金字塔啊。在里面的话非常非常安静，然后所以他们以后要发现这个进去的门呢、啊，哇，很困难很困难，好几百年过去啊，每一个都继续这样子，好几个继续这样子要发现那个进去那个门口啊，发现不到。这么有一次啊，因为有一位国王啊，他非常非常那个决心要发现那个东西啊，他说奇怪，盖那个这样子，然后什么都不能进去，是什么意思啊？他很有钱，他个性很那个很强啊啊！他喜欢做什么他就做到底啊，他不会看到障碍然后退心。OK， 那个国王他就带动很多所谓的人工啊，很多专家的人呐、啊，专门挖石头的啊，跟师傅这个样子，听懂吗？专门打石头的啊，然后就在那边敲敲打打了，哦，好久好久，根本找不到任何的那个进口啊，因为他们盖的太厉害了，懂不懂？门呐、啊、跟墙壁连起来看不到，跟那个一个墙壁一样，根本不知道哪一个地方。就是因为他们太辛苦了，太诚信，也许这样子，所以里面大概鬼神或是上帝啊帮忙他们，突然间掉一个石头下来，从里面掉，不是外面，不是他们敲敲打打外面掉的，里面自己掉了，啊，他们就开始就往那个地方挖啊，然后一直打起来，才拿得到，才知道一个金口。进去里面以后，不好失望啊，什么都没有，里面都空了。多少个房子都空，那中间最大那个房子有那个看像那个棺材一样空空这个样子。嗯，他们本来是觉得奇怪，怎么有一个人花那么多功夫哈、啊，那么多人工，那么多钱，那么多时间，盖那么伟大的一个建筑，然后什么都没有，会不会好那么浪费、啊？然后有一个人。他进去想看看为什么，他就往上流在那边。哦，后来他们就发现了，到很那个门呐、啊，就一直进去里面又有门，不过又很密啊，很保密的，很，意思说很难找得到的，啊，人家盖了跟那个门的跟没有门一样，不过因为他们慢慢来了就知道了。然后就发现得到，然后经过那个门还有十个门呢、啊，十几个门呢、啊，才到那个所谓的正殿、啊、然后就什么都没有，这样那大家也不知道为什么，找不到宝物，找不到棺材，找不到母仪，找不到活人，找不到死人，找不到任何东西啊。那有一个人，他是好像英国人啊，他也有修行啊，他去过印度，他有修过打坐，他也知道什么是往内找自信等等啊啊，所以他认为他可以了，他就跑到里面，晚上一个人带个手电筒这样，然后一个披巾这样进去。本来他们不让他们进去了，后来是因为是他申请很多次啊，就 OK 了。他进去里面，他想办法找理由，为什么这个房子为什么这样子？后来他知道了，
我也知道了，他还没知道我也知道了，我说我还没知道他已经知道了，意思说那个地方是修行的地方，当然是空的，给人家进来打坐的，是不是？哪有什么家具啊？像我们这个大殿有没有什么家具啊？没有，就雨伞而已哈，太阳伞，就现在了，以前没有。现在我们家具就是这些书了，给大家靠了啊。所以那个房子里面都空了。原来是以前呢、啊，他们怕人家修行被人家追嘛，因为以前要修这种方法的话，你长出来你生命很危险呢、啊。啊，现在还危险，何况以前啊？2000年以前也危险，释迦牟尼佛在世的时候也危险，很多人都猥亵那些所谓的真正的修行的人啊！你假修没问题了，你假修没问题，叫做谁都赞叹你。你真修的时候，哇，那个时候你就完了，你开始要撑了啊，要保护自己了，要伪装啊，啊，要平常啊。不然的话人家会闻得出来，那会找麻烦，自古以来都是这样，不是今天、所以他们才盖那个金字塔、啊、那么保密、啊、连门进去只有几个他们所谓的人才知道、啊、里面非常空大，什么都没有、啊、当然没有啊，嗯，给他们里面打坐嘛，或是点到啊，打印信啊等等、啊、不给外人看到的。我们要不要把那个金字塔移过来这边就好了啊？以后就不用护法。什么？你认为我可以做吗？开玩笑。然后后来那个人，因为他进来那边一个晚上啊，他在那边打坐，他就发现了，到因为这样，这个也不用进来打坐知道吗？是不是？看到空空那个房子就晓得啊。像真正的修行的地方啊，但是为了有人来而已，里面根本不会有什么东西啊，啊，最多就是有一个佛像，是一个佛的照片什么那种了哈、啊。以前是佛像，也许现在有个照相啊，比较快，或是画画什么，以前也是这样啊，啊，然后四周都空了，为了也给人做啊，像我们这边也是差不多啦啊。不过那个人在里面那个经验呢、啊，非常恐怖的。他说他以后不敢再来了，因为他很诚信要求道，所以他才敢到里面冒险，他想得到那个答案呢、啊。为什么古人呢、啊、盖这种空空的那种那么伟大的一个空的房子，然后什么都没有，而且又那么保密，连那个门口在哪里也没有人能知道，所以他在里面打坐，他用他那个在印度水道的方法，他打坐。他坐在那边呢，本来还没什么，不过慢慢来，他就感觉到好像那个四周的那些金字塔的那个旁边的四周的坟墓啊的那个主人呢、啊，都全部跑过来跟他打招呼的。他说这种很惊慌的那种。恐吓的那种气氛了、啊，大家都来，不是很善良打招呼了，好猥亵他、啊，还有他还是在那边很坚定的、啊，他说，因为他还没有来以前呢、啊，他就感觉到一定有什么问题的，因为他还没来前，他前面还有一个人，他也跑到金字塔里面探险，后来他回去又写下来，就说他发现了到任何那个真理啊。他在里面发现得到真理事实的东西，不过如果他讲出来这个真理啊，他的生命会危险的，因为社会不会了解他，他这样写在他的日记里面、啊、然后另外这个是第二个来的，他来的话他会觉得他有心理准备了，不过既然有准备，不过很多那个太恐吓了，太丑陋的那种面孔啊，那个野鬼啊，野魂的来啊，他差一点受不了，不过他因为有修行过了，所以他还有一点那个概念呢、啊，应该怎么做了？他在那边坚持要定啊，啊，然后突然间就那些很丑陋的野鬼啊都跑了，
就不再恐吓他，不再压力他，不再想杀他，突然就跑掉，他还不知道原因。那突然间就看到两个人，啊，那个发光的很亮很亮，这样就来了。啊，原来是他们两个人来，那些丑陋的野鬼呀，就跑掉了。嗯，后来这两个人哈，就一直在那边教育他很多东西啊，然后跟他讲啊，不要再要求真理了，因为这个很难的事情，要考验很多，你一定会后悔这样。结果那个人说不会，我不会后悔，除了真理以外我还能要求什么东西？对我来讲这个世界现在已经很陌生了，我活在这个世界，不过我没有任何东西可要求的，世界没有什么可以满足我而且还让我那么高兴的而执着的，所以除了我要求那个真理啊，我什么都不要，我什么都不怕，那早晚就会死，即使死为了真理也不会关系。那后来那两位那个所谓的内在的师父啊，那个高级里面的师父就觉得他很决心了，就 OK 了，就带他叫他躺在那边，叫他躺在那个石头上面了，叫他本来说应该躺在棺材里面才对的，像石人一样啊，然后他会带他的灵魂出去，这样就像石人一样，然后过一阵子再回来。结果说不过没关系，你躺在石头也好，叫躺下来，然后他就看到他自己灵魂跑出去了，意思说他看到他那个身体躺在那里，那个山那个在金字塔当然就很黑的，懂不懂？比我们那个晚上这边还要黑的，因为里面什么都没有，都四周都密，你知道吗？只有一个通气孔到上面而已，哈，金字塔也有通气孔啊，就比如说不是坟墓了啊，一定是一个地方给人家进来暂住或是留着一阵子，不然怎么会有通气孔呢？是不是不合逻辑嘛？这里面好黑，比那个黑色还要黑的，所以很恐怖哦，越做越恐怖，连这么黑可以看到孤魂野鬼来找他。后来因为那两位那个所谓的高级的师父来了以后，那些野鬼就跑掉。然后叫那个人躺下来，他就开始帮忙他做什么，结果他就突然间马上就出魂了，他就上来就看到他的身体很丑，躺在那里就不动了，眼睛不能看，耳朵不能听，什么都不能用了。除了那个心脏啊，他是自动这样子跳，别的都好像死人一样，他就了解这个死是什么这样子。后来那个两位师父啊，都带他去看另外一个很老的人啊，快死了。然后那个老人啊，以这两位名士介绍的话，他是整个辈子就拒绝真理的。然后他说他找不到什么，都是诱惑，都是欲望啊，都是那种名利啊，什么都没，就没有真理了。他告诉那个年轻，不要再找了，都被骗了，没有什么了，这个世界没什么，都是骗人而已，找不到了啦。不过那个年轻人都不听了，他还是要找，就是考验他而已啊。结果 OK 了，就那两位名师说 OK， 你如果真的要决心的话，我带你去别的地方，要点到，要硬性就对了，带到灵魂去了，不是身体了。然后就好像他有感觉，好像带他去不同的房子，在下面金字塔上面有一个密的房子。然后他那两位名师叫他不能往过，不能回头看了，一次这样子跟着他不能回头看。结果他走了一阵子，他觉得奇怪，怎么没有门，而且好像有门一样，那原来那个秘密的门在哪里呢？他是往后来忍不住就往到后面看了，后面看，然后就突然间什么都断了，那两位名师都不见了，他自己就好像还回来他那个身体那边，还听很远的声音啊，好像好远的声音传过来。他那两位师父，我讲你为什么不听我？你找那个石头的秘密的门做什么？最重要就是找你那边那个秘密，那个生死轮回的那个解脱的门啊，才重要。现在来不及了，拜拜，这样的。然后他就走了。
你们如果觉得师父太严格的话，可以跑到金翅塔那边去看看，啊，主要就你没有回头看就 OK 了，记得啊。万一你们跑到那边去碰到那两位师父，不要回头看啊。事实上是这样子，我们人啊都追求那种外表的东西，我们心里好奇啊，看东看西，要问这个是什么，那个是什么，啊，师父叫你不要碰那边，一定要碰了，啊，是吗？然后叫你碰，你就不碰了，所以这样子我们进步很慢，啊，然后连那种道德的规矩啊，那种修行的秘方啊，师父告诉我们，我们也认为，哎呀，他讲那么多干什么啊？明明知道这些都是对我们好，我们有时候还是抵抗了，懂不懂？等到我们碰到困难的时候，知道后果不好，那个时候来不及了，然后又隔离，像那两位名师把他丢了，我不叫他了。第一个考验鬼魔来通过，第二个考验那个人，给他退心了，因为他看那个人很挣扎，很痛苦，快死了，还找不到真理，为了找真理那么痛苦的，所以也不退心。第三次叫他不看那个门呢，他就往过来看。很多这种历史是这样，你们知道哈？像以前我们那个中国也有一些神话故事啊，说一个人啊，他跑到什么蓬莱仙岛有没有啊？是吗？然后跟某某仙女结婚呢，啊，然后就很快乐的过日。那个仙女又告诉他不能开那个门呢，啊，拿那个钥匙给他，就那个第七或是第八什么那个门不要开了。结果他还是要开啊，一开了就掉到尘间那种等级里面，然后又要回家了。回家了以后就找不到，再找不到蓬莱了。很多人修行，很少人得到，得了一半，得三分之一，三分之二，没有完全得到，因为自己控制不了自己那个反复的念头，还有反复的习惯。有时候，像我们爬得很高，到三分之二那个山呢，哈，然后那个想到说，你不要再回头看哦，你回头看，现在你就怕了，你就倒了，啊，真的是这样的，还是好奇看一下有什么关系嘛？我常常看啊，今天怎么不能看？哎，我常常这样看啊，啊，常常跟今天不一样，然后就太恐慌了，掉下来以后要重新再开始，很困难啊，可以不是不可以啊，不过我们那个勇气啊。我们那个精神呢，啊，我们那个力量啊，已经消耗很多了。以后我们爬得上来很困难，是不是这样子？啊，比方说我们如果有一些人以前喝酒习惯，或是抽烟习惯，然后他自己很尽量要减，要断了，啊，要断那个坏习惯，他已经断好久了，然后突然间又碰到朋友什么的，是什么？心情很闷的说，哎呀，抽一个烟有什么关系啊，抽一个烟就完蛋了是吗？就在这重新开始了，然后好久以后又再要减，就很困难很困难，又没有那种信心呢，啊，对自己很小信心了，啊，是不是这样？哎，所以很多人呢，啊，他已经养成一种习惯啊，赌博或者是喝酒或者是吸烟的药，他既然自己心情很不好，他知道不对，他每天都想改，不过改不了，是不是很困难很困难啊？就是因为习惯的关系。同样啊，我们修行的人最怕就是我们的反复的习惯，以那个我执啊，谁都是当王的，谁都不想听谁，谁都认为自己对的。小的大的，从小孩也是这样子。有时候你们叫你们小孩怎么样怎么样，他也不听啊，他认为他很对。嗯，我七五六七八岁而已，什么都不懂，还认为自己已经当王了。这个也对，没有错，因为我们是上帝的儿女，我们真正的很高大，
所以我们是很伟大是没错了，不过我们现在在这边呢是很微小了，最好要从微小开始比较好。这样子，因为比方说我们是一位王子哈，不过我们现在在那个敌人那个国家里面哈，怕被人发现啊，还在那边亮出来说我是王子吗？啊，每天叫什么卫兵啊、部下来啊、泡茶啊什么等等，可以吗？然后盖宫殿在那个敌人那个国家里面呢、啊，啊，然后外面还写牌子某某王子，这样是不是很笨？啊 ，OK， 那所以我们既然已经在这种困难的情况，我们尽量要配合。那、我们现在是很渺小了，很无助了。我们是从那个地位开始，然后我们那个王位啊，等一下还拿得到了，别急。现在在这边不行了，我们暂时忘记那个王位 ，OK？ 忘记并非我们不知道，忘记王位不是说我们不知道我们是上帝的儿女，我们知道。不过在这边不用表演嘛。我们在这边跟大家平常一样，谁比我们有智慧我们就跟着他学，谁教我们道德的好的方面我们是要遵守，对我们好，就这样子而已。这个差很多、教人很难啊，很困难啊。这个是内在的事情，不是外面的国位，就用那个什么毕业证或者是什么识别证就可以证明你是名师了啊，这个证明不了了，是不是？只有我们里面知道你们是我们师父是谁而已，是不是？因为我们用内在证明，不是用外在的。所以任何人想上来拿这个位置，需要里面证明的，是不是？不是跳上去坐一坐说：“哎呀，我现在就是了，没有别人，我就是了。”师父既然没有讲，不过我就是他了。我就是他继承的人，比方说这样不行啊，行吗？不行，因为别人有修行，他会看得到，哎，怎么打坐几百天了，没看到你出现了、你当名师了，你跑到哪里去了、没有一个人看到你在里面出现了啊？那你在哪里当名师的？比方说这样，然后我们困难的时候求你，你怎么都不在啊？哈，有什么都不行了、问你什么你都不能回答哈，里面也不行，外面也不行，那个名师证没用啊。比方说这样哈，所以这种工作不是用外表可以讲的，所以很少人能替代。好困难的一种工作，习惯都难改，大家都这样子。哎，不过有时候真的有用。如果我看久一点就有用，然后你们会过来跟我讲很多故事，好像有用，是不是？像今天呢，我又想退休了，然后突然上来那个，上来上面啊，那个厨房啊，吃一样东西啊，来请客嘛，有一些客人在那边接客请客，然后那个我们厨房有一个人，他跟我讲说：“哦，师父有时候，也许跟他们讲什么，哎呀，什么叫人没有用啊，叫什么用啊，怪干什么嘛，让他们就好了，去哪里就去哪里，要修就修，不修就不修了。”然后他们就跟我说：“哎呀，有用啊，师父有用啊，有一些写信啊，是牢狱的人里面啊，写信啊都很感动啊，所以有时候他们啊，有时候替师父看信嘛，还有。”然后看哪一个我回答，看哪一个我就记下来叫他们回答等等，这样子听懂吗？叫他们怎么回答，比方说这样，是各有各工作，是有时候他们看信啊，看那个外面信来很感动啊，特别是牢狱的人啊，有一些写说：“师父啊，如果你早一点过来，我就不会有今天了。”比方说这样子，因为他们写真的，他们不服气那种社会的规矩啊，有时候太过分了，有时候有一些比他有钱啊、有权利啊，事实上不会有他有智慧的。你们应该了解清楚，我讲过了哈，不是每个都被抓出来的了，有时候做不到，听懂吗？有时候他们已经死了也做不到，你们看报都知道哈，这些人呢、聪明过人呢、然后很勇敢、
因为没有地方用他们的才华和他们聪明啊，他们又不服气那种笨蛋的，又然后有钱有地位的，为有钱可以买到地位，或是有了关系怎么买到地位，然后压迫他们，压力他们，说他们不服气，有时候这样子就变坏人了，所谓的坏人了，了解是不是吗？不过我告诉你们呐、啊，我看那些人，我不会看不起他们，因为他们还是蛮坦白啊，你懂不懂？还知道自己骗了，知道自己做了。Carismáticos televidentes, gracias por acompañarnos para el programa de hoy titulado El secreto de las pirámides, parte 1 de 2, en Entre la maestra y los discípulos. Sigan sintonizados a Supreme Master Television para más programación positiva. A continuación viene de la enseñanza y cuantao 10 reprimendas de Juan Mu a los niños, parte 2 de 2, en palabras de sabiduría, que todas sus maravillosas visiones y sueños se vuelvan realidad. May all your wonderful visions and dreams come true. For more details, please visit suprememastertv.com/BMD.